一年一度的车展今天在世贸一馆登场，而今年除了节能的概念车受到瞩目，电影里头出现的车也在今天亮相。一台3000万的跑车限量50台全部卖光，这可以说是有史以来的最大车展，不少艺人也来站台助阵。一年度车展登场，第一片重量级明星就是艺人隋唐，穿着原点复古风的小礼服替车商站台。请来新一代宅男女神团体 Dream Girls， 不走性感风，而是甜美路线。换血名模 Akemi 则身穿超性感的贴身洋装，展现小蛮腰。除了美女吸金，各式各样首度亮相的车款也很有看头。LFA 赛道版，全球 LFA 基本上全球限量500台，那这赛道版全球只有50台。那不管是赛道版或者一般的 LFA， 目前全球也都已经完售了。全球限量50台，一台要价3000万的赛道版跑车早就销售一空，还有电影头文字 D 的车款也首度在台亮相，号称历年最大规模的车展。就算在不景气的时候，车商一样要砸大钱做足行销。专讯张品荣、林小凡 ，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